餐在滑梯位，我们小熊也是先吃的胡萝卜啊，做好开吃。感谢哈尼哥人气10连，用户204，人气7连击。手里有能量的，咱们也是把能量续上，冲上了啊。3点加餐滑梯位，明天中午开始下。我看刚才有人说是大概是明天9点开始下吧，明天9点下，一直下到下午。啊，姐哥，一会儿你既然自个儿找。感谢哈尼哥胡萝卜连击100分号胡萝卜。前面这一点事没有。咱小兔兔跟着小木兰一起开吃啊！反正这么说的话，明天下雪是肯定会下，是不是？就看什么时候下，而且看这个雪下的大不大。明天预告的话是小雪，也不知道能不能积起来啊！感谢红姐人气25连击。装胡萝卜，我们开吃笋笋啊！吃上笋了。这雪又接上了，可说呢。那举着是小火炉啊，是小火炬呀！你瞅瞅，好家伙，举着个小火炉啊！哎，这举着小火炬呢啊！今天中午还有下午的话，咱小熊休息的挺好啊，休息的还不错。可以，我们养足精神，补足体力。那明天要是这雪又续上了，小熊那又得 happy 了啊！下午没有活动，小康活动就得上。那必须得上。然后把那个他最活跃的时候就上。对。先上午。1小时之后就上架。对。我去。对，这就是我们萌兰西直门3太子萌兰。我们这是看的3点加餐的第一波的这个视频画面啊。看我们这个完美的小短嘴筒啊，白白净净的。吃播结束。这就是我们萌兰的大名鼎鼎的西直门3太子萌兰大嬷嬷啊！大家喜欢萌兰的也是可以点好关注。来到阿森的播播间呢，每天咱们都能看见萌兰的啊，每天咱们都来。我们小熊也是劳模，每天都在，每天都营业。还有半天，那么大体验呢？看着呢，你看着多好玩啊！我这今天看着就特有意思。
走游客，时间到了，往里走了。谢谢。下一波我看看啊，下一波也是传完了，我们继续。咱们就比现场晚个几分钟播出，然后前方有多名小伙伴接力，他们进去拍，拍完就给我传回来，我给大家放。咱们就是这么一个流程啊。时间往里走了，不要停留。下一波我们继续。下午反光也是比较的严重。感谢正直哥小心心。哎，感谢正直哥的小心心人气票啊！对，吃完胡萝卜了，出来之后是先吃的胡萝卜，胡萝卜吃完之后，我们开始吃的笋笋。小瘦手。等快到时间我再告诉您。现在我是在这个右边第二块，中间偏右，就是那个一字马和那个小树杈中间那拍的。一会儿不知道我这边出靠着小滑梯的扶手，乖乖的，帅帅的，萌萌哒。小头抬起来，吃香香啊！吃饱饱，我们吃香香。休息好，也是看看明天的这个天气啊，希望能给我们小熊再下一场大雪。
哎，期待。小点声啊，保持安静啊。感谢梁佩贤小心心5连击，感谢每天一只小苹果水果捞，哎呀呵，还有水果捞的特效呢。要啥有啥啊！给我们小熊来个饭后甜点。小腿扭过来啊，小手手小脚脚。游客时间到了，该走了。来，别动，别动。下一波我们也是继续聊奶爸在。来，下一波我们继续啊！下午没有郑志哥，下午吃饭休息。还是右边第2排。今天1点吃完加餐，我们小熊是在蹦床上啊，是在蹦床上睡的。对，今天下午好好吃饭，好好休息，挺好。孩子不要跑啊！不要跑，不要挤，注意安全啊！在这儿，儿子，保持安静啊！如此的在派。别去，咱俩还能在一起。真不错。哎呦我天，怎么回事？哎，这有个。看不太着，这么话吃的刚香。保持安静，5分钟时间，抓紧拍照。吃的非常的细致啊。保持安静啊，5分钟时间，抓紧拍照。看的真香。我看手机镜头里头就可以了。咱们应该往那边。没事，哦，你拍着这个很好。没劲儿。现在快点。这是还转过去吃。这毛毛。哎呦呵，这可爱，大长腿抬起来挠挠痒。继续吃。走走。哎，我们小熊这个是今天吃完加餐没有直接回去，这个是上了架子了。哎，在架子这块趴着呢，看看今天是要在外边睡不？趴在这儿了。原来是那个椅子，这边是椅子，这个椅子让俩拆掉了，然后给它换成铁的。如果小头埋起来。睡觉了。哎，这是我们的萌兰大木摸，吃完3点加餐之后没有回去，然后是趴在架子上了，不知道是不是要在这儿开始睡觉觉了啊？好可爱，是不是？
他刚才还把头埋起来。哎呀，和小脸扭过来，尊。感谢兔兔哥的亲吻，这小微小唇啊！哎呦，太好看了！看看我们小熊怎么说啊？趴在这块儿，我们今天吃完加餐睡吗？我们在外面休息吗？王虎成，你还看吗？睡觉。走走走，他睡觉了，咱们走吧，让哥哥拍个那个视频。他在这块儿了，看看啊。是吧，瞅瞅。游客还有1分钟，抓紧时间拍照。参观完游客可以尽管看其他地方。1分钟时间啊，抓紧拍照。欢迎人。我都闪光了。那还真没准小熊是要睡在这儿了。动啊！有这么睡觉？我前面给他找动啊，身体不动啊，动一下行不行啊？抬一下手嘛，大哥。欢迎 AMY。哎呦喂，小头又扭过来，哎呀呵，咕咕了，躺这儿了，躺这儿了。对，应该这样的话是要是睡在外面了啊，这样的话应该是要睡在外面了。刚才脸过来了，注意脚下啊，往前看，注意脚下，老王走了。啊，走起来了。我看下一波啊，下一波也是传回来了，我们继续看，是这回躺好了，躺好了，看看小熊怎么上。没准。看他。对对对。往前走了，然后再排一下。我们今天吃完加餐睡外边了，找好姿势一咣当躺下了啊，大长腿。刚睡觉了，没让太阳忘了。能不能让到那边？屋里有吗？我看一下。屋里有吗？一个小背身儿啊。小脚还抬着呢，感谢87哥66人气票，感谢87哥人气10连。啊，动会儿的啊。他不转悠，他转悠的话。这是哪里？这是北京动物园。北京动物园，咱们现在画面里的这只小熊是萌兰。大名鼎鼎的西直门三太子萌兰。人多吗？多。非常的多。
这短延迟。门票的话，动物园加熊猫馆是14，啊，淡季是14，旺季是19，现在属于是淡季。对，看看宝宝是不是要在这儿开睡了啊？咱们看一看。这是哪里？这是北京动物园儿。觉得好特别啊！我吃到比这个牙这个样子更多，这个装细啊，这个。一看啊，咱们小熊今天是什么安排？今天我们宝宝吃完加餐之后没有直接回屋，然后躺这块儿，我们这个是不是要在这块儿睡了啊？刚才1点吃完加餐也是在外边睡的，1点的时候是睡在的这个蹦床上，哎，3点的时候我们躺在前面这个架子这块了啊，这，哎呀，小毛条往这一躺，欢迎星空下的夜晚。感觉在这躺的还挺舒服的啊！欢迎陈继哥，大家下午好啊！哎呀，他屁股怎么歪他一个回摸呢？你看每天都有这个出其不意，是不是？每天我们小熊有这个自己的安排，自己的想法，无法预测啊，无法预判。感谢词儿姐的手打柠檬茶，哎呀呵，有显示吗？手打柠檬茶没看着啊，感谢词儿姐手打柠檬茶。哎，我这手打柠檬茶，我喜欢那家的，因为那家送小鸭子，那家叫什么来着？也是什么手打柠檬茶的那个送小鸭子那家的，你们知道不？叫什么邻里是不是啊？啊，你买柠檬茶会送你小鸭子啊？在干嘛呀？可能是要睡觉了，在这儿。感谢白水晶，咱手里有能量的，把能量咱都续上啊，咱都续上，手里咱们随有随赠啊。对，就是那个柠檬茶，啊，你买那柠檬茶，他会送你小鸭子。小脚趾，小脚脚。快点，快！哪天你也尝尝是吧？可以。他家有点满了。还行啊，他家还行，味道也还不错啊。反正我每次买主要是为了那小鸭子买的。啊，他家小鸭子就各种形状、各种造型的。
来看作品了是吧？作品可有意思了啊！大家没看到今天这个小木兰跟奶爸，这个奶爸盯着吃窝头的那一块的，看看作品，已经发出了作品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上花花啊！早上咱们也看的时候也是说，哎呀，咱小木兰真的是太可爱了啊！是人情世故方面啊，没毛病。感谢 YQ 哥人气10连击。那像拿手，哪是他知道的这啥？你的网终于好点了，你在外头呢吗？看到了。我要去里面看吧，好不好？看这是不能来，就去看这个不能来。那一块儿，那种那块儿。那你去看我好几天。下来吗？哦，刚才去北洞了呀，行啊。YQ 哥明天去不去啊？啊，明天说可能还会有下雪啊。下午的加餐在1点是在，你等会儿我想一下，1点在哪儿来着？怎么到嘴边说不出来了？1点的话在凉亭下，3点的话在滑梯位，9点的话是在铁王座，10点半不是9点的话是在骰子位，10点半的话是在铁王座啊，1点的话是在凉亭下，3点是在滑梯位。你瞅 YQ 哥，你也不下午去没去啊？你真也不知道下午去没去。好家伙，竹子味！你告诉我今天哪个加餐是在竹子味？哎呦喂 ，YQ 哥呀！哎，来感觉了，黄金万两啊！欢迎糖糖，金黄的啊！呀呵，榴莲大礼。哎呀呵，我是这个，接着躺下继续睡啊！感谢 LVY， 你最好看。是呢 ，YQ 哥啊，你这下午去了又好像没去似的呢。你去了，你看啥了？你是一个没说对吗？说对了啊。好歹是说对了一个啊。铁王座的话是在10点半加餐的时候。哎呀，四仰八叉了啊！我们还在调整睡姿。你拍摄技术又退步了，等下回我约一约你啊，让我见识一下子。欢迎月娜。一直冻着呢啊，挠痒痒了，这冻着。要洗了。我们小熊坐起来了啊，坐起来了。可能要回去。你瞅瞅，我刚才我估计不放人了，我估计不让放人了。我刚才前方小伙伴已经跟我说了啊，对，我就忍着没给大家剧透。小萌兰的话，在这一波是起床回去了啊，在这一波是起床回去了，在椅子上这个待了会儿，找了找姿势，估计还是这个回去可能睡得比较舒服啊。